来，知了，我现在加一个进去哈。来，哪一个女生要先自？哪一个女生先自愿出来的？好，来。对，一起点，不要乱对呀，不要老在那边对。啊，不对不对不对。来，知了，出来。你可能比较低的呀。来，你出来哈，先淘汰一个你太老了啊。先让他休息。来，现在呢，我们是不是都刚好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现在呢要找，来再淘汰一个男生来，君毅先站起。给他休息啊，他要吐了啊。来，你说大风吹，现在换女生要吹熊妈妈，所以说熊妈妈不动，熊妈妈要跑哦。啊，你也要去找来，预备。被抓到的女生要出来写字了，用屁股写字哦。来，预备。大风吹，吹得好，吹熊妈妈。男生不动，男生不动，男生不动，女生找。出来了，那你要写一个字给大家猜，赶快，我们现在要整理环境了，快点，要收了，你自己写一个字给大家猜。写简单一点，四笔画的，四笔画。哪有写那么多字啊？快写3个字而已。什么？你问他啊，你不要问他。有人猜对了，很厉害哦。好。那现在要请你们回座了啊！你们要赶快收了。